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古今啊。今天我们要来玩这个分解装备的一个活动哦。只要你分解稀有阶级的装备，就可以获得稀有阶级的分解箱。那这个分解箱里面就是可以开到很多的转职信物啊，或者是金之记忆、老旧的飞行零件，或者是强化卷、金工卷、金龙尺啊。另外还有逆转卷轴跟这个插槽子，反正很多东西等你拿。好，我们这边准备了一个蓝装队来分解哦。那如果你想要玩这个游戏，你也可以到交易所这边来购买一些比较便宜的一个蓝装哦，像是武器啊，或者是还有这个防具的部分啊，建议大家是用防具啊，防具应该会比较便宜哦。哦，有一些饰品防具或者是一些副手武器类的会比较便宜。哦，不过目前好像都有被人家拉走了，拉走去分解了。饰品的部分价格也是蛮高的，饰品是蛮高的啦。哦，所以大家基本上，武器好像是比较简单哦，一阶的武器好像是比较便宜的，最低200钻吗？哦，目前我在这边看到最低是200钻左右啦，然后辅助武器也是200钻左右，还有199的198。防具就比较高啦，防具300了，基本上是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你要强化的话，你要分解的话，你就是去买武器啊。武器在我这边是比较便宜，哦，这边有两个武器，来，我这边有这个叫什么？我看一下，夜鸦军团的魔法棒哦。我看一下这一把多少钱，225，哎，这一把可以分解。然后还有一个念珠哦，副手，这个多少？哎，还要按照，哎，啊，怎么都是我可以用的、啊？来，这个也是200块哦。来，我们把它分解看看啊、哦。来，分解按钮在这边，来分解第一个。这是加一灯加二，不知道有没有分解出来比较多东西哦。我用一下我这个加七的看看，应该不会不小心被我分解掉。哎，加七在哪里？手上不能拿是不是？哎，我们先停止攻击，把它拿下来。来分解，是一样的东西。好，我们再把它用上去，避免我们把它分解掉啊。来，我们要分解这个武器看看哦。来。武器魔法棒，还会拿到这个箱子啊？箱子里面有很多东西哦，就是有这一些，哦，还有这个什么古书之类的东西哦。好，分解一个箱子，好，我们准备来开箱哦。到底得拿到哪一些东西呢？哎。嗨，卡瑶，这赌袋零件多少钱？我看一下。来，赌袋零件、飞行零件，来，材料的部分。瓷钻，哎，我们200钻变成瓷钻了，哈哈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大家分解。另外一个副手类的武器。来，准备开箱。噔噔噔噔，看能不能开到这一些高级物品哦。好，准备开箱。哇，金工石这个也是超便宜的，而且还是绑定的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好玩而已啊，大家有多余的当然要玩来分解啊，不然建议大家还是把它卖掉啊。卖掉会比较有，会比较回本啊。好啦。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分解蓝装、分解稀有装备的一个活动哦，大家可以尝试看看啊，搞不好你就可以分解到大奖。我们看一下大奖，大奖好像有这个紫色的刀材料，冰冻之泪，大家冰冻之泪一个3000钻哦，你分解到了你就发财了哦。还有蜜爪卷基本上也是要，它是蓝色的啦，哦，蜜爪卷也是有回本啊。
另外这个大东西的就是要杜甫的这个金公尺啊，或者是五卷、黄卷、一品卷来为回本。还有超稀有飞行零件，看一下哦。超精密飞行零件也是会回本啦、啊，所以还是有回本的一个可能性啊。大家想要拼的话，可以来拼看看啊。200钻拼3000钻，有15%的一个倍率哦，15倍的一个赔率哦。大家可以来尝试看看啊。另外，我这边还有一些金币的序号啊，大家如果缺金币的话，可以来发给我一些种子哦，我就会把这一些需要发给各位啦，大概还有十几个哦。哦，需要金币的玩家，赶快发给我种子哦。就这样。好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介绍就到这边。我是古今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要记得订阅哦，拜拜。